学生即将要放暑假，漫长的假期中，有不少学生会选择打工赚学费。圆明会今年七八月推动青年返乡体验职场，提供在学的圆明大专学生攻读机会。乌来区公所指出，今年就开缺一名攻读生，希望能够让学生了解乌来区内所推动的观光产业政策。我们公所就是招的攻读生，其实都是针对部落的主人小朋友来做一个招募，比方说民众来公所申请一些案件啦什么的，我们都会教他说，就是要怎么去收案，让这些攻读生了解说我们公所到底在做些什么事情。圆明会表示，青年返乡攻读体验计划可以增加攻读经验，工作场域也相对有学习性、安全性，每个月薪水约有22000元左右，同时补助任用单位攻读生的劳健保。第一波的那职缺提报呢，有455个不同工作的职缺，有的是协会啊，或者是农会。公部门的部分有乡镇公所，我们会统一由县政府做一个面试跟职前的一个讲习，只要对县政府做报名就可以了。圆明会提到，任用单位从地方行政机关到社区的产业协会都有，期盼透过青年返乡攻读参与原乡公共事务，进而提高未来青年返乡就业创业的意愿。原视新闻，萧娜早报新北市乌来采访报道。